来，飞哥，咱们今天玩个游戏啊，就是之前我们不是拍过很多关于那种什么做游戏然后点外卖的视频嘛，今天呢又是一期全新版本。在以前上学的时候嘛，考试他会考一个东西，就是肺活量。然后今天视频是这样的，这里呢是我买的两板的蜡烛啊，一板的话呢是25个，两板50个。我们今天就挑战这样啊，我们两个比赛，就是谁吹的蜡烛最多。50个，要不然就定一个蜡烛5块钱，行吗？行啊，没问题啊，一个蜡烛5块，谁吹的少谁买单。嗯，好吧，好吧，就这么简单。嗯，哪个点？你买的是不是那种灭了又自己着的那种蜡烛？如果是那种的话，那都锤死你。不是不是，一板50，100个，底下还有一板呢。是啊。好，总共就摆横排14排，竖排的话呢是7排，这里多了2个啊，多了2个的话呢就这样，吹到最前面的这2个就100块钱一个，行吗？啊，放到这好吧。你在哪吹？在这吹。就在这吹。这吹能吹到那，所以才很有挑战性。我就只吹那2个。再去拿个打火机啊。那谁先来？你先来。我先来是吧？嗯，一个蜡烛5块啊。嗯，不能前倾是吧？嗯，等会儿来啊。哎，2个灭了。嗯，我看到了，急了，数一下，1 2 3 4 5 6 7 8 9 10 11 12 13 14 14 14 12 12 12 40 41 12 13 43乘以5 215，加上这一个100，415啊。行啊，点着了，你来。 Round 2 Lady Go。 到我了啊。啊，你吹了吗？我吹了吗？我吹上面去了。1 2，我说怎么吹的不对劲呢？6个。你咋说？我吹上面去了呀。啊，你吹上面去了。是啊。那要不这样，你如果说下一次你还没超过6个，就按你6个算，行吗？好好。如果没超过6个，就按你6个算啊。你别赖啊，你别赖啊，我不给你赖。你说你自己要不要减？1 2 3 4 5 6 7 8 9 10，而9个嘛。嗯，本来我都想的就是说，如果我们俩吹的都差不多，就自己点自己的外卖，然后吹的多一点点的那个人就请客嘛。嗯，但是我其实比他吹的多多了，我觉得如果我一个人点可能也吃不完，那飞哥那份就你就别点了。嗯，就直接点我这份，然后400多块钱我俩一起吃，行吗？嗯，反正你买单嘛。就买单就买单嘛，那有啥呢？那吃啥你来点行吗？夏天嘛，就应该吃小龙虾，你知道吧？微辣吧，好吧。反正你买单，没事，你又吃不了太辣的。嗯，尤其毒瘤是毒瘤啊。啊，生蚝你得多补，确实。老婆快来了，现穿羊肉串，三串，推荐牛排，来2块。那是啊，你点，我点，你都点完了，基本上250块，点的零零整整的。烤鸭胗呢？这鸭胗好吃啊，锡纸花甲，这个农家一碗香好吃。凉拌牛肉啊，点点毛豆、花生啥的。那搞点饮料来喝嘛，鱿鱼、小黄鱼、小肉串，那点个必选品2块。烤鹌鹑也好吃，416块3毛3，正好，那1块钱我掏了，415你掏啊。好好好，没问题。OK 啊，实付416块3毛3，感谢飞哥盛情款待啊。哎，这个是飞哥花了400多块钱买来的啊！不要一直在提这个话题了。我去，东西真多呀！饮料来。鱼子的话呢就不叫过来了啊，因为鱼子之前自己去外面拍了个视频，他吃了韩式的火锅，各位看他视频就知道了啊，他吃的比较撑，就我们俩先吃嘛。鹌鹑、羊肉串，还有那个小黄鱼、生蚝，这个是锡纸花甲。啊，这是牛排，牛排，农家一碗香啊，来吃嘛，吃。哎呀，这一顿真丰盛啊，感谢飞哥，感谢飞哥，吃个牛排，吃个排排。哎呀，嗯，我感觉这牛排烤出羊肉味来了。你发现没发现一个问题啊？嗯，它只要是肉，它撒上孜然，撒上辣椒面，都吃的都是羊肉味，为什么？啊，都是羊肉味，对。朋友们，如果说你们来抚州的话，一定要喝这个冰绿豆，冰绿豆 YYDS， 这是麻辣牛肉。可以，凉拌菜，你炫个生蚝啊。嗯，好长时间没点这种夜宵的东西吃了。哎呀，这真香啊。嗯，搞个虾虾，搞个腰腰。嗯嗯，还有虾好吃啊。来吃虾，飞哥。哇、哦，为你包的，我操，好啊，香香，以后还叫你啊，飞哥，别叫我了，叫你，叫你，叫你。哎呀，可以，可以。这个虾确实不错哈、啊，这羊肉串也可以，这牛排真好吃啊，早早点2份。对呀、啊，裹着这个生菜吃。
香香香香，可以吧？可以，来劲！这钱花的值吧，飞哥。下次再也别他妈叫我了。好，朋友们，那咱们今天这个视频呢就到此结束啊。最后呢，还是要感谢一下飞哥这个盛情款待。我其实好长时间没正儿八经这样吃过了，这几天吃的都是减肥餐，就算今天这个是欺骗餐，行吧？欺骗一次，下回还有这种好事我再叫你啊。好，咱们就下期节目再见啊，朋友们，拜拜。